Tandra Shopchertongo and Jictinana. Dixel Hummer Bacons, Tandra Ton Bichuji Chermbepa. Sambrando Batam Chedendros, Ariel Hayekatan, Lodon of Genercade, Trum Tadam Hayekanam Tan, Roakanji, Janam Chetamber, Tamchedirkat, Dakli Churtano, to Qualadanasa, Lamar and Bochi, Daku Shurapamil, Danjuni, Quatin Chimburguni, Gizonti. Scoson to Jing to be salt solo, Conozon, Dorsima Garavekersan, Pamacara, Jimbanya Kerna, Sozernam, Tirtona Jatsaso, Quacter Lama Namla Solovan, Sound, Zibi Gentun Chonita, to Gilon Tonyambin Tonga, Noctutambar Repeater Juchen, Corndi Chukur, Tobil Honchenaba. Timothy got zero jabla solovan, keep second and dola gypsy theatre. Timothy got zero on till 2 terms of the water salon and Amki and Aljuba. Jigmedala be jabla solovan, Papa, Jictina one sugar to G until Droa Tarala to the beat at the Honan Chow and just on the Honchan and Aljuba. Jimmy the Jarvi, Nyakaro Solovan, Chester Jarvi, Tibo Jevala, Nostra Tribio, one sugar Hawar, someone from Chodungala on to learn. Jimmy the Chudia, one Boro Solovan, Toma Vavji, Dexania Bouton, Mantril Manro Munsmandum Zadepa, Savlama Dexia Chuji. Tambini Javla Solovan, Samchuk Telenkoron Jerembamala, Kanazan Turkey Tomba, Honcheneba, Ardenalon to the Zobalim Dillisel, we're meeting a Kawan Boro Solovan, Tonjidergon Beef, Shelavasim Lapo, Semideric Jin B. Rangelaston, Gombi Trotsaderni Batan. Hatulutim should bavo, Domir, Zela, one Bereshan, Chivitan, Fred Tambi, Janson, Salms of the Bar, Sav Lamy, Javla, Solvan, the Cosson to give Shinji, love the soul. Tonjiter Gombar, Tobar, Shinji, Rixan Lonski, Jenkamasala, Choose of the Mutum Tanya Bat. Kanzan Churki over Roxy, Jim Chotambar, Jizon, Arnu distant to Jalsava Quarta Dani, Choman Sosor, Uncle Churtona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an Gomza, the woman Chuji, Poptrana, Tixum Sergi, Kanjing, Nid, Ransom Churku, on some stones at the back. Lama Namla Solvan, Chester Zoil Natabata, Nonsterens and Be Simni de Tulvata, Varto Godosalango, Hibar, Tirsum Dirsanamji, Tuji, Chindiranji de Tulvara Sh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chin Tamchi, Tonto, Yonta Brazubi Sergi. Skövji Hirngadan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ambo, Compons, in Daniel La Tobersha. The Tobersha, which it Zubachimbo, Honchiniantic, Mundu tree comes on Lamy, Jalontan, Zumdin Dernite, Jenny, Chapershi Bala, Latonton, Jonton, Jutonton, Samuel Palais, Titombo, Laton to Sonny, Anibar, Jonton Shabak, Camiens. Tatela Tamoshi Mundu, Tamanangar Mundu, Yamlin or Murzi Chalak, Nilam Poetatan, some Yopali, Titombo, the Sonin, Arniba, Tamanangar Mundu, Shabak, Captis.
Ori tela ni batam nangur ngondo tela lam tamchi jer merdo jabsan do bata tagba chimbo shanchum chogdo simki ba ngartin digdub joma dorji san ko gomdin tankin panzum soba mandel dibji chichar toxcho ba kasili tsoxda tobi hiran jilla shawi tab tarsim ba laminal jurtan tuyo ba leti tombo lam tamchi jer merdo jabsan do chida shaba kabdis Tela jamjuk yewa jamsan rutsirta payantan habatam chiba yopali ti tombo jamjo yewa sheba kapti. Ori ta jamju tombo shir chutam chijir go yewa jamjo re jamsan jamjo go yewa tapar tela tang tapatan dobi tapatan yichibi tapatan tapa namba xmyo tinang compte ta tang tapatan dobi tapater nite tsani segonata compte chaîne ta teren que caps yichibi tapa shapak kapdis Ori ta tindi de ta karsan teren que shak yoje que chega jamju kapt karsan teren shak yoje de jamju kapt jamju te ta ngoma khn ni janan te ngi bert agna chimbu zris 那是非常关要，就是非常重要的。江州的马戏的呢，让的去的故事个，但能把上几百个去的故事就是个，但呢日看年嘛，噶这日看起来江州没去的俺去的故事有些呢。去啊，这个做人在这里那么多这个是，但你去就过来，用头把这个去就过来，就看见那么是。如果未懂得皈依的话，你入内道佛教的话是无法入内道佛教之门的。如果你入了这个内道佛教之门的话，如果不懂得皈依的话，那么只能算是一种形象，而清净是无法做到的。哦呀，听的你讲着的，去就过着就过的那种，讲着的，很多你讲感情我这是。因此，如果你要入佛门，这个皈依是非常的重要和关要的。他搞成这样，讲着的，下个讲的，对你讲的呢，他上面的啦，就是年纪的感情。而现今就是在宣讲这个皈依的，那么在宣讲这个皈依是希望大众认认真真去听这个皈依。第一年的马上这个第一经办了，三个是个，我这个日的扎他扎，咱就那个这个出去的养等着一个个，会等人家这个艰难把个。别人个出年纪的，别人怕说你用什么个，这是用什么，上级的刚好什么个那是，你懂得了用什么，都得先来说对自己。不光是要听，而且回去以后要多思维。比如说，你们就是录音或者光碟，或者是这个磁带，反反复复的再放。那么如此般的，光是听了以后，也要回去思维。思维什么呢？就是说思维皈依之意，反反复复去思维，如实去做的。去下级的啦，你妈这个去的，今天把个帕尔松的
kurma chu ni he sam chi de ta sim la chi ni ba ce个 tambo je top de de这个 tam ji matop ke sam ji ke ni ba matop ke war de an样的 sam 过呢是。那么听闻以后回去以后就是1次或者10次、20次的思维，思维以后再详叙，这个就是说定义就是很稳固。那么就是未到稳固之前，都要反反复复去思维其意义的。마르토 자가서 때라 니마시기 나가 추추샤지트 첸남바그 식년 사라 고탕아 손서티 식달 립지티 식달 립지티 도요는 때랑 그 추추샤지 강원도 도 서럽디딘 된 탑삼지 지존리스 不然的话，光听闻1次的话，你们走出这个金汤的门口的话，不要说是这个意义，那么词句也会忘记的。那么就说今天所选的意义是什么呀？那么自然你们都会忘记的。哦，对的，讲呢，第一下这个去的按样的心啦，过心啦，过都送单等住因单等住这些，他这个哈吉南的东सरफ दिन अंदर इस्लाम जिस सिमला कोर कुंड ता तीख चपाई दे चुम जे कौम जे चपाई दे ता तीम यो तला ते संबा से ने तो按样的过去到那进步就是。因此以后讲解一遍以后回去要反反复复的思维，就是说在讲解知识是如何宣讲的，是这样的，是这样宣讲的。那么就是思维词义，那么词义就比如说广的话应该这样，那么简要总结的话应该这样，如是而反反复复，此就称之为是思维会观察修，如是要去做的。都是买的那种店呢，都有这个去这个다 추드 라 니히즈 토 니히드 마톡 니히드 마탐나 추드 침즈는 고는 말. 디 추드 침즈 마고나 다 추드나는 더 람로가 조제다는 추드 우승인다즈 말도 추추진데 요 마탐네리스. 如果不这样去做的话，你的相续这个定界是无法升起。如果没有升起定界的话，你对这个法是无法了悟的。如果没有了悟，你去修法的话，你们修法只能步入骗道。哦呀，对，对的，样个加班真开始在那个干事，他这个你们这个当初你干啥么？到罗到那些干么钱呢？是这个没个的，但是讲究的样个加班真开始我这里是。因此，这个现今在所选的法前行，那么是言理性，那么就是比如说下曼难得，此等都是重要的，都是重要，但是尤其这个皈依也非常重要的。七日之我这个能把上级把个去过了热呢，能把上级把个去过了热过呢，东部江州江省州过呢，江州的有个。江省州过呢，东部他江州的江源的亲戚的韩国过呢。那么，因此之故呢，我们就是现今就是很多都入了佛门。那么入了佛门以后，首先就要知道这个皈依。那么这个皈依，那么就说皈依的对境是怎么样的，首先都要认识的。哦，对，我这个。lama la chasm cho saji la chasm cho chu la chasm cho gendan la chasm cho de cham cho jukur tan dong ko ne ris ta ti nang ge dombo ta saji la chasm cho se ka chi ta saji te chimz mahina usha ga lam ton te chimz mahina jimsen zam te chimz mahina 디 돈 거는 데 람트뇨 출라 잡슨 조스 추드 마히네 디 추드 마히나 디 추드랑 그 질라 침저는 린 군이나 군 말이야 더 마히나 대우체가는 데다 nombasan jiba chud rukhanyan martan julukhin martan uchaga komchuk somla chasan ro ne sed sarji chimiz mihi chu chimiz mahi rgendan chimiz mahina rukhanyan marse 比如说，我们都在念，就是皈依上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那么，比如说你皈依佛，那么这个皈依佛的形象你没有了知的话，那么比如说引导的这个佛是怎么样的，你没有认识的话，那么佛所选的法你就是无法了悟的。所选的法无法了悟的话，你如何步入这个就是正道呢？是无法步入的。因此，这个我们就是说。
这个皈依，你就是说这样的话，皈依都无法了悟的话，我们怎么去修法呢？是无法修成这个法的。因此之故，那么皈依是最为关要的。哦呀，对是，对的，让去这个今生这个没看这个去这个的那个，对，去养这个人的，去养这个马人吧的，去老板人的，去50年人的。对，刚好没看那些去，你这个这个的那个，当然去个啥子了，那个这个去打啥个啥子这个今生没那些这个忙子留的，对那么是。那么修法没有理由去修法的话，它是清净或者不清净，是偏道或者是正道，那么自然是没有任何理由无法修成的。比如说你在一个佛法兴盛的地方坐在那里，但是你理由就是没有而去修法的话，无法修成正法的。对。我这个拉玛来讲就，三界来讲就，去来讲就，跟着来讲就是，弄个对的。拉玛起没么个，三界起没么个，去起没么个，跟着起没么个，卡罗拉玛来讲就，三界来讲去来讲就，真的咱们这个，你这去用大把人就不要那人。有那么的事，比如说我们大众都在念中皈依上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那么什么是上师？什么是佛？什么是法？什么是僧？那么此等无法了悟，光是去口中去念诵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的话，那么能修成一个清净之法是无法修成的。这个今生没的这个马给的这个拉玛来讲就三界来讲就去来讲就跟着来讲就是，他拉玛个。천년, 라마 그 윤단, 라마 그 과전, 라마 그 투지, 사지 겨는 때 천년, 사지지 윤단, 사지지 과전, 사지 겨는 때 투지, 짐슨스 그 고니 유바스 고니 마히나 카르스 카스 동아스 그는 라마라 점 사지라 점 주라 점 겐달라 점 주, 지는 삼스 그 바는 खाने दोंगो जिक नंग तोंद सेम क चपाई नग ती तोंद तन खाने दोंज तिन्यम सोन सक तोंना ता तीम न्योते लामा ला चप्ट सांजे ला चप्ट चुला चप्ट नम खाग लामा ला चप सांजे ला चप चुला चिंजु ता नजन क चिंजु चप गोनरे लामा चिमजरे सांजे चिमजरे चु चिमजरे चप सिंग दु चिमजरे मार चम न चिन चम ती चिंजु चप नरे चिंजु चोम नरे माहिना कारो चोप सिंग दे चिचिगा फान मारस 同样的，就是口中念皈依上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但是上师的法相是使上师的功德、上师的恩德和上师的大悲。同样的，佛的法相、佛的恩德、佛的功德和佛的大悲，那么此等没有认识、没有了悟，只是口中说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而就是皈依念诵的时候，没有任何理由的念诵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念诵的时候，自然就好，思维其意，如是口中和内心就是意如是相符的，如是的念诵的话。自然就知道皈依什么，为什么要皈依，而不然的话是什么是皈依，皈依什么不知道，而光是口中念诵皈依的话，是意义不是很大的。哦呀，对么着？对，今生是希那，对我们去样的吧？对，今生是马希的，或者那上级啦，家什么就去了，家什么就去的，各自个根本的贪慕的事，然后这个买卖人觉得，对，谁人觉得？ 这样子个这个去养大把人就过呢，去养大把人呢，对，就过呢嘛。因此之故，知道理由是非常关要的，不然的话，你光是在一个佛像前，就是说双手合十，就是皈依佛、皈依法，或者这样，或者说供一个灯，或者供一个香，如是去做，而不知道理由的话，能修成一个清净的法吗？是无法修成的。或者拿今南把家里个啥起来就说的呢？ gumba jari ke gumba chihi zgana na chisonta nima sigla marmen chonnata pun chonnata talmo jarnata gumba tinana nima siga tong chip chip yon yon ngoma ta chega ta chi chia chu jimsen chizga na talmo jarka chihi ya talmo jarsa ke yil 저 말미치고 안 좋거든. 부치상 안 좋거든. 파치와 떠는 때 지가
점선 마히는 거는데 파르치와트 거는데 군대 부준 쳤단비 과 쉬고지 돈들이 군대 부준 쳤단비 콜 의즈지 오늘이 군대 부준 쳤단비 과 뭐뭐지 오늘이 군대 부준 쳤단비 과 지즈 오늘이 잠스 마르토제 담아 야 부야람 쳤나 마라 젠든 주제 오늘이 마르미 야람 쳤나 마라 젠든 주제 오늘이 진지 야탈라 니반데 오늘이 지지가 시작하는 말은 돈 단다스 그 우체가 달단다나 요츠 탐치그 추응어만 남독도 줍디가 점선도 히고스 比如说，在汉地一个大寺庙，那么就是每天供灯供香，或者是合食的很多，有千万人在合食。那么此等有居住，知道你有啊？不知道，你去问为什么要供？为什么要供灯？为什么要供香？他会说供香的话，我成为富有人的；或者是供香的话，我会生一个儿子的；或者是供香的话，我会生一个女儿的；或者是供香的话，我会得到财物的。那么问为什么会得到？为什么会赐予的？他有什么力量？如是就问的话，他是不知道的。因此，自古在座的大众，那么此等理由是应该明了的。我也得是，你这大卡子得那个，就叫是人个气候气候的嘛的呢，气候根本就艰难吧，高大的热个高大的这个呢，我这个那你出去过来热尿的人呐，都高大的大龙这高级的那么，什么个气候就嘛的什么，我那他。디 따따 잠조그 디 농던데 희거나 다 네추 지난번에 시작했는 일단은 다지 치 티간다지 에히 시작했지 못하지 추그 추그 농던데 세고나 디 잠조그 농던데 뭐마 희거나 다치 티간다지 마르도 희는 말다 때오는 지난번 탐실 다 고나 고지 머고나 머고리 즙그 씹셨다면 지난번 희교는 对此等我自己也是懂得不多的，但是懂得的都在详细的赐予你们的。那么同样的，你们虽然有些人入佛门很久了，但对此能了悟吗？是仍然无法了。比如说拿我来说吧，那么就是我对这个皈依的了悟有多大呢？就是说从如大海般的一滴水，那么此了悟的一滴水，那么懂得的详细再给赐予给你们的。哦呀，对，但你有些个但。탐구 후인자오는 다즈 그 수소 그 지난바 제일 그 사자 그 곰바나나 카르즈오는 때 지금 가포르 감모 그 사운던데 탈모저 마르멘초 부인초는 다는 지난바 그다 랑이 잡듯 뭐 땅도블나 까와 찻듯 곰바 땅도블나 다다 추죽고더니다 잡으러 남사베죠 또 제가 그것도 아 직ting 그렇게 시고즈리 제질하 소라 땀났다. 어팀출로는 또 돈덕침 붙이 말이. 어팀출 버즈키지 보모즈키지 자는 딜하 소라 땀났다. 그래야 또 말에 지난 바탐치 그 돈덕침 보리. 치레지나 그 돈덕니르지 탐친 진비 콤포드선. 탐친 진비 콤포드 다 런사 탐친 진비 콤포드 마스는 그러다 신데 리스트 디스탄 것들아 디 탐신 준비 공부 톰도 구삼바즈 디 톰도 구삼반데 라니 시고 돈도 많이 나서 샘친 탐치지 돈들라 다루하다 탐신 준비 공부도 주고 샘친들 야또 첨범스 찬는 시와 돈스 찬는 말에는 다 남크까지 그 샘친 탐치 돈아 근데 돈도 침부즈가 어쩌고 추주고 오늘은 돈도 추용 총수가는 추주고 오는 말에 뜻안라는 말이네 다 돈도 침부 님스 그 추주고 어디 탐치건 추다 영원 딱 봐서 런그 다 기초도 뜬다듯이 추즈 히고스 那么比如说刚才宣讲到，就汉地就是大寺庙，那么供香供灯都有很多，就是千万都在供。他们祈祷的是什么？祈祷着供香，我成为富裕人，或我又得到钱财，或我生儿子女儿。他们祈祷让他们这样祈祷，但是他们的意义是渺小的，而我们就不一样，就是。抛弃故乡，奔赴异地，不知心累而如此在修。那么修行是什么？我们的是什么？是大事。什么大事呢？究竟解脱成佛的果位。不光是这样一生一世得到金刚持的果位，不光是这样利益一切众生，而众生并非是说百千万亿世尽虚空的一切众生如是来利益。那么从这个就是说，事实上来说，我们是大事。那么大事的话，那么自然应该去修一个清净之法，应该如是去做的。对，
텐디코는 더 제국에 다다 되어체가 문조즈가 샤티크는 아또 록신이린 거죠. 더 거존들이든 어제 말은 돈 따나다가 니망가 죽든지 그 말은 돈 쪽도 텐더 거지 매니저 토와지는 잠그 마방 그 삼다데 아고리 유다데는데 제차가 목금바 지고 제가 그 마소나 목금바 지고 막 나이나 그 마소나 목금바 지고 막 텐디코는 티난발 곱다즈 식당 샤는 그 코는 말아 코르마 몽 샤그다디 마치 코용 지지레나면 제자마가 나이나 식당 그 제가 곱단 조지 말았어 因此，这个呢，此次讲解就是会详细讲解，详细讲解以后，这个前行有可能1年2年的时间会讲解。如果不详细讲解，那么就是光是念诵一遍的话，很快的。但是这样的话没有意义的。也就是说，如是反复详细讲解，你们才了悟的。不光是你们，我都是这样的。那么反复详细如是以后才能了悟的。因此，这个也就是说，你们没有事之前，你们也没有其他的事，应该详细的听。同样，我也在没有事之前，也只能这样详细的讲解，应该这样去做的。 哦呀，对。텐디코는 따르탄도 나침보리네 처마 그 셈달락신 전지도 가르치세 因此，知故此等是非常重要、关要的事，希望大众铭记于心。 다선 처마 우체 자우드 센나는 제 추세지도 줍지도 제가 추도 치면서 마고다도 추도 줍고요. 꼼축선부터 치면서 미히야 꼼축선부 잡선조 더 있나요? 저저저 다지 특지단 샬록 딴내 메시는 말에 다는 다지 자서 그 점선서 희고스 那么，因此，这个现今就是很多汉族也是藏族，那么很多人就不知道这个法是了悟法是怎么而在修法。同样，很多人就是说不知道这个皈依是怎么样的，而就在皈依。那么这样的话，并非说是没有这个大悲和加持，没有是这个是不敢说，但是说真正的这个大悲加持得到是很难得到。对。 당선 지역을 흠마 모서 김년된다 서바톤은 제가 때라 돈디 그 과점도 돈 받는다 그 잡선 전에 잡선 전에 세대 돈데 대 무슨 가치다는 잠도 돈 받 무슨 가치다는 과점 마다 삼 라마 노포저 그 삼지 마르토 제가 달로지 마르토 맥 메티가 로트 마스탄 메티가 다 처음 고서 야야야 줄라마라 잡선 저 제스톤 산제라 잡선 저 줄라 잡선 저 제스톤 거 겐달라 잡선 저 제스톤 다저 잡도 돈바 톱사르제 와야시카 버ጆ카 예케탄 모마 잡선 저구나 잡도 돈바 습신 바인 카르사 돈에 테라 짐선 시가 메니지 잡도 돈바 링카 아니나 yin rong ko warta na te sarji gum sanyi chun sanyi gendang sanyi rang tu sam gum dum mozi da sar ke te sarji ke sanyi hi chun sanyi hi gendang sanyi hi chap sona na te chap sam rolu te hi chopi nimta se gona chop tsel te hi thon te sar ke chap sona te ngoma ti cham ru te yon tak banda zure me khars ton tera na tari ti me serisi 比如说，有期现今就是这样，很多汉族居士到这里以后，我要给我受个皈依，我要皈依你上师，我要皈依你上师。那么，这是皈依的形象，此等是不了解的。如是走持于皈依的话，如果不持于的话，那么就说这个上师没有背心，会生起邪见离开的。没有办法的情况，只能就是将就，就是持个皈依，皈依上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已经皈依了，好，就高高兴兴的离开了。皈依能这样受皈依吗？是无法。 皈依是要长时间的思，长时间的闻以后就理解到这个皈依佛法僧的这个法相形象，理解以后，而且知道他们居住何等利益，就是利益加持力。如是明了以后，再皈依以后，那么这个皈依才是说是居住形象的。我也对么是这。 Tendi kono to Jimson de higo je ngoma timenda rini darta chinamba tamcheke zanda mandane je ngoma chu nam to drup samde uche chu yakwa je Jimson de chahi chonghi de ngi shet chahi chonghi je chinamba ke nyan chahi chonghi je samda chahi chonghi je onan de Jimson de higo 因此，知故此等理由是必须要明了的。尤其你们现今就是想修一个清净的法，那么此等理由必须要明了。我懂得的也会赐予你们的，你们也应该此等应该详细听，详细去思，应该如是做的。哦呀，对，他的那个考生，当工作了，家上的那种的，家生如果的那种的，他不是有个，他办的啦，当一他办都比他办一起比他办什么样的那个。 다 노비타바다 이치비타바다 니 요고는 레스
那么你要皈依，那么皈依的话，必须要居住信心。那么信心呢，就必须要居住这个愚心和诚信，必须要居住的。哦呀，对，他这人一起比大把人的考生选的这些。而今天所选，昨天也所选的是诚信。哦呀，他那了会拿大把的过那里是考生选的大把的人个工作生活个突击，现在人个进来去过那大把有故事。人个台湾的他们准备公布透过呢，大把有故事，大把的有个考生的是那些。那么昨天就宣讲了这居住信心的理由，比如说要得到三宝的这个不共的加持和功德的话，必须要居住信心。同样呀，你要成就这个解脱和编织佛果的话，也必须要居住信心。如是昨天做了宣讲的。哦呀，对，你考生进来吧，大把的有呢，当我们的做法进步个大吧，学习历史个，但拉米突击的公巴的，现在进来普及的，大把的做起来的，到个你进来吧，考生是年龄。那么昨天就讲解了这个信心，就是大圆满之见解证悟，或者一生一世，就是说上师的密意融入你的相信，完全取决于这个信心。对。的考生个进来吧，大把有那个讲识的，大把没那个讲识的，能把你前边子进来吧，会不来呢？会等着这个大把有呢，但这个应让我是没过的，他说他们是大把没呢，但应让我起码是等呢，这个判断没进来吧，开始会不上大的是。那么昨天就讲解到这个信心、居住信心和不居住信心的以实际的例做了讲解。那么居住信心无需要很长的时间的，而没有信心再长的时间是无法证悟的。昨天做了讲解的。哦，也对。考生个你让的那就么子力气个那个就个考生那出去也是在的，等等那个就好嘛的那就好嘛的。出的些个那个腾接他接上的那的那上的个呢的就么力气个看家进来的，他们的这个没，天天个拉米南子，拉米中部这个腾出来的对的，拉米中部东个有的就么的黑他，的。हालम लामी जोंबो तो गुथरा चिग चिबजी चाजी दोन दिके खका मोमारे तन मरका लामी जोंबो दोन तुंड्री चिग दोन तन राये तुंड्री ते खका मोमा उगचा कोती तासो ता तन्ने न दुंगल दंड मिन मारा उगादा तुंड्री दादा ते चिन्ना के दादा ते उगचा जोजे हर 저거를 우차데 손디고는 다 우가데 진내 딱다 마르토 르드나미네 드문다 따박도 그리스 那么，比如说，就是说，兴隆的一个教母要圆寂了。那么，就是昨天讲完法以后，就是已经打坐了，没敢去。那么，就是打完坐就11点半的时候去的时候，那个教母就无法讲话。那么，此时就在就是他的边上，就是念诵这个上师瑜伽和喇嘛仁波切的这个呼唤上师念诵知识。那么，自然就是说，刚开始念诵几句的时候，呼唤上师，同时他也可以念诵。最后就是说，没有念完呼唤上师知识就圆寂，圆寂知识。就是说脸上露出笑容，根本就没有痛苦，那么就是如是之状。那么是为什么居住信心就是就是这样的。哦，对，考生个进来不了这里那就么的拉马当的会能啊来打怕药。तीन दिन सब चुके थे जाइल डैम मान खनन दुना को लामिन नवाते थोड़ी जिंजो थोड़ी मज्जिग थोड़ी लामिन नवाते मुखन जिंजो या चना तो दिकिन ती जिम्बल को लामिन नवाते मज्जिद लामाते नवा कांकर तमची लामा मास्टो मैक्स तो को या चना खना होने से दे तो ना करसन को लामा थोरन का लामा शुन को ठिकान दन दन जाजे ठिका थम से तोंबी दे तो करसन सों दे करसन चना बजे ना music manjo nyama chaji karsan nyam ko tandu khsonere we tanda na khakai na tim ta tamchi ngoma parchi wa ta pak to ko te ris
那么此教母自然是对喇嘛也有信心，对我也具足信心的。那么他在汉地医院之时，就是说上师和喇嘛就是偶尔能一念，偶尔无法一念，因此他就要求回到雅金。而到雅金以后呢，就时时就是上师的显现，从来没有分离过如是的。而且不光是这样，在黎明之时，上师亲历，而就是授予教诀如是，最后做了正报，之前做了讲解吧。那么同样的临终之时就欢喜，而就是如是，没有任何痛苦。那么此等是为什么居住信心就是如是的。第大把的当一大把马里，一起比大把都有那个，今生稀少那个，拉米用的，上级用的，区级用的，稀的拉马拉大把一去住，我对娘什么的那个的。这两年都介绍那个，他们一起那个大把的有那个，第大把的这方面的第多个认识。那么此信心不是尽心，是诚信，而此诚信就是说上师的功德、佛的功德、法的功德，如是居住理由而认识，认识以后如是而知实修，如是在他的相续升起了这个诚信，如是之力，而就最后就如是得到结果了。对，但这个你大半的，看到当一大半这样子马的是。那么此信心并非是一般的这种尽心。哦呀，对，但这个呢，大半的呢，对一起比大半的个呢，一起比大半这个呢，今生是黑的一起个呢，人个娘们是的一起个呢，那么今生马去娘们马那一看到一起呢，大半的就来进马的，你大半的讲这个过去是大半的做起来的。因此，之贵要居住诚信，这个居住诚信就必须要居住理由才能升起诚信，必须要居住实修才能升起实信。因此，这个皈依之门开启，就必须要居住这个诚信的。哦呀，对，对，但呢，你这个考生出头先呢，或者那大把有那根木确实三级是吧？当然，有那意思。那么接着就是说，接着昨天的继续再宣讲。那么只要自己具有这个圣洁心的话，任何人都会得到佛的名字。就像人们通常所说的，自己有圣洁心的话，老夫依靠狗牙也得成佛的。哦呀，对，我能说呢，根木马文你有比不样不有把伊不用的加个的从来做完了。Marganji jagar durjir dan ruzuk bisanji quand de shon bi yilin berten dupe choji jagar ne ngarang la shang sarvis tin chabar chanji chirhozi minris 从前有一位老夫人与儿子相依为命，儿子经常去印度经商，母亲对他说：“印度金刚座是圆满正等觉，释迦牟尼佛出世的圣地。”你一定要从印度给我带来一个作为地理对境的殊胜加持品。即人面部面讲与今年定马伦的意思。尽管母亲三番五次的嘱咐，但儿子都望着老虎，一直没有带回加持品。过去让我家个人注意些。但是我让来生产的电视论毛呢，我这样个问的今年就说完了，我家个的生，从些年来都个玩的节，今的立个没把真的，大致是，你马个木来生产的电那刚有马了，电没把今的是那马个今年。千年的一个人的地别日天呢，经过行动上。一次，儿子有准备去印度时，母亲尊重其事的对他说：“如果这一次还不给我带来一个作为地理对境的加持品，我就自杀死在你的面前。”儿子去印度经商，到返回期间又忘记了母亲嘱咐的那件事，快到家门口的时候，突然想起母亲的话，心里嘀咕：现在该怎么办呢？我没有给母亲带回任何地理所依的加持品。如果这样空手而归，老母一定会自尽身亡的。他不禁左右环顾，结果发现路边有个狗头。
소지 쇼가 다르지 저때 치르고네 말라 신들이스 于是拔出狗牙，用绸缎裹好带回交给母亲。 너는 좀 든데지 침 치와임비 치지 소로안 디피 스텐 지히시베 마르근지 치소텔라 서지 르무지 침 르무스 존이 타파치데 디르겐데 샤단 초바시베 치솔라 아란틀 멤보바 르감몬 치위치 인자우티 크르프바소 송아인스 交给母亲说，这是佛陀的牙齿，希望你将它作为祈祷的对境。老母亲将这颗狗牙当作真正的佛牙，生起强烈的信心，经常地力供养。后来，狗牙降下许多的舍利。当老夫人去世的时候，彩虹、光幻等瑞相纷纷呈现。데레 치솔라 신르 요빠 마인정 르감모 타파치 스톱지 사지지 쳔머무이 냠비 사지지 신르 치솔라 주티 사지지 쳔다 차퍼 마송와 인데스 其实，这并非是狗牙具有加持力，而是老夫人以强烈的信心力认为它是真正的佛牙。这样一来，佛的加持力融入狗牙当中，所以就与佛牙没有任何差别了。 노리 단데 탐치트 체남발라 지글락스 컨디시 몽즈 임르고가 데무히지 지메케 도르나 타파드 요나 소로아드 타데 이치기 그거네 타파드 요나 타티 사지 그 신럽된 존들이 타파 민나 사지 문숨담 찬나 신럽된 존들 마르스 那么此等无需要做详细的讲解。那么总的话，具足信心，就是说你便知这样去祈祷的话，能得到佛的加持。如果没有信心的话，佛群临的话，那么你祈祷都无法得到加持的。哦的，다른 현장은 대공나 주민집사와 렘바시기 요바 위스 주름부 진잘때 신리스 那么此外，在工部地区有个叫宫崩笨的渔人，一次他去拉萨朝拜觉沃佛像。주운던데 라그니 소잔 세엄 미급질라 주운던 동데 손이 should be 자르지다 마르메 남통에 자르지지 zandanam marme markla dine juurumbuchi sorwa imberta nduk marknam manchak bichete mevrar ndu ju kon chetar sorwa tar da ngarang zargu nyamde zarzi chi samba marme markla dine zunris 那么当时觉沃佛像前没有香灯僧等其他的任何人，于是宫波奔就便来到近前。他看到这些供桌上的食品和酥油灯，心想：觉沃像是将这些糌粑团蘸上灯器里的酥油汁以后才吃的，为了使酥油汁容不凝固才燃火的，就怎么享用，我也应该这样同样享用。于是他将把这个糌粑石子蘸上酥油汁，就开始吃了起来。哦的，就像那的，他会去吃讲怎么了，mar me long ki 就讲怎么了，是吧？那么让나랑 그함데 졸라 졸와 임비 냐르츠가 지다 니 졸라 꼬르와 집시리고 지르네 함페티 주 정도 직 코런 와르콜라 소이 흐르데 하그니리고니 함티 슈르데 노르 잠비 주름부치 송전데 디 공본 벤징알라 졸와 임비 만도르 손리스 吃完以后呢，看着觉沃的尊容所到，生锈被钩叼走，您也笑眯眯的；酥油灯被风吹动，您还是笑眯眯的。你真是一位好上司啊！我的这双鞋托您保管，我转绕你一圈就回来。
说完，便将鞋脱下来，放在酒窝佛像的前面，自己去转绕了。向灯师来了以后，看到酒窝佛前的血准备扔出去，这时酒窝佛像开口说话了：“这是公波本委托我保管的，不要扔掉。” Har kong woni lam lente lama zambu shaba choyin. Samput ngerang su yilte hokta. Nge paggan kwani khapsu. Nirgan zuni cham yalte gundu zirwe. Jo jarne won son risir. 那个公波本回来取血时，又说：“您真是一位好上司，明年请到我的家乡来，我宰一头老猪，炖上猪肉，蒸熟陈旧的青稞，酿成青稞酒，等着你。”我这就像那公送的是，酒窝佛像说可以。这里可能听的是你。Chomala, near Joe Rumbuch and Run the Viet. Con Namson Mihipe, Chuchi, Gender, Con Epson, Ta Mabjit Zenris. 这位公波本回到家中，对妻子说：“我已经邀请了酒窝仁波切来做客，不知他什么时候才来，所以你经常不要忘了敲着点，看他是否来了。”这里散步怎么样是ku chuma chilin de simbe chana de ju kerzunin wansam de kharnduk chuma chal la chim de jugne chanan pakan nan singduk de choti wu bin rombo de yinnam shebe kon chal de jube chana de jo rombo che kharwan thone jo chana de hon dukba yin nyamte chana de chimni就各自来几遍，我是从的吃的光机器上的意思。第2年的一天，他的妻子去河边踢水，在水中清楚地显现出了酒窝的影像。妻子立刻跑回家，告诉丈夫，那边水里有一个人，是不是你请的客人呢？他马上跑去看，果然看到水里显出酒窝仁波切，认为酒窝落到水里了，于是奋不顾身地跳进河里，捞酒窝的身体，真的抓住将他拽了上来，然后带着他往家中走。今的春年往完了，晚上都全部是有被装的粒子，俺们那个今的门路上呢，真的蛮多被这了他们上的意思。那么途中到了一块大石头前，这时九五说：“我不去熟人家里，不肯再继续前行，而融入那块岩石中。”第二，九人顺的开吧，多了九等，其他的九各自开吧了，七九些的，但是但用心里，他是九等年些呢，根据上述所说吧是有把人的意思。后来石头上自然显现出酒窝的佛像，所以人们称之为酒窝石。显现酒窝神像的河则被叫做酒窝河。据说至今他们仍与拉萨的酒窝具有相同的价值呢，而且络绎不绝的信众们经常对他们做定礼和供养。这样可能啦，大把担不有比多几三几几突几，别人就把人家人的。那马面的他技术，他们就各种的说白了，你把来就讲，但并提用的第二等中华人的意思。那么这个觉悟本完全是依靠自己具有坚定的信心力得到了佛的大悲，否则的话，他喝了这个灯油，吃了生锈，又将血放在觉悟佛像前，怎么会没有罪过呢？但是他凭着信心力，反而得到了那样的功德。Tere mazet agni lukton tambi dimbangon sumdostok bayang tapa kona la ragleneris。不仅如此，而且限量证物生意第10项是唯一依赖于信心的。哦，对，你前南巴拉今呢，的zuba chimbuka agni lukton tambi dimba ngon sumdostok kona tapa kona la ragleneris。
你去那巴拉西那里的，但是花出人不去搞那那就送个，第二嘛是叫那的，东巴上就专门的叫那的，多里讲海里边，东东巴那大不多不是吧？可能有弄送吧，但是的是。那么同样的，之前也经常和提醒和教诫大众，就是说，唯有信心才能证实大圆满之实相的。那么此处的华严仁波切也是如是，而就是说教诫就是说，这个生意实相唯有这个信心才能这个证悟的。同样的，佛在经中也是舍利子，那么生意唯以信心才能证悟的，如是所宣的。好的。但把他们买把这边特例，那么工作都是那让进来就呢，然后特别是把进来进行，你里然后特把同时那么当工作来一起，什么都比但把他们买把这边，你里就都把他一起就但把你许多事情是把因的是。依靠所生起不共信心上师三宝的加持，融入自相续以后，自然而然会生起真正的证悟的。而只有见到实相正实义的时候，才能真正对上师三宝诚心不异的生起与众不同的不退信心的。由此可见，证悟实相与圣界心两者是相辅相成的。哦，也对，他这样就给别人出的点子。而以上属于是今天所宣之法。哦呀，说那么的，他们这个这个你的童年，你别在那么放弃间，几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啊，就来一个。Oh